老师要介绍第6题。他说啊，某一班的某次段考，男女生的成绩如这个表。那全班如果40个人，平均是68分，标准差是根号91.6分的话，那问你说 A 等多少 ，B 等多少？好，那我们知道说，它既然是这个平均班上平均是68分，总共有40个人，那你班上的所有的总成绩就是总平均乘以总人数。这总成绩呢，应该等于男生总成绩加女生总成绩。男生总成绩可以用男生的平均乘上人数 ，A 乘24；女生总成绩可以用女生的平均乘上人数。好，那我们这样子很快可以去算出来 ，A 算出来是70分。那有没有更好的算法？就是说，这数据好像有一点大，那有没有稍微好一点的方法？可以啊，就是说，你既然平均是68分，你可以把这个68当做一个基数。那如果68当做一个基数的话，那68就是0分哦，好，就是0分。那65嘞，就会是多少？3。那假如说这个男生叫 X 了，你的经过这个68为基准，它是 X 的话，如果 X 是3的话，那你的男生平均就是68加3。如果 X 是-3的话，那你的男生的平均就是68减3。好，就是 A 就会这么总算啊。好，那所以你这个总数你就可以把它变成0，平均乘上人数，这个就是总分数，班上总分数就会等于男生的分数，这个 X 乘上24，那再加上女生的分数，就是-3乘上16。你们会发现这数据好算很多，对吧？你看这个变成是这个48，好。就会等于这个24x， 好，这把你过去是48，它等于24x 啊。那所以呢，刚好约掉就是等于2，所以 x 就等于2。那 x 等于2，请问 a 等于多少？对，是68加2，8加2，77，好，是不是？这样有没有比较好算？所以你的方法，而且你这样子算比较不会计算错误。你在这个算的时候，有时候不小心会容易计算错误，所以有时候改良你的方法很重要哦。你注意你的方法。你说老师这个我会啊，那你的方法不好，有时候你就因为这样算得慢，又不小心写错哦，所以这个方法的改进也是很重要。好，这个是解2的话，解2。好，那同样的道理就是说，如果你要求它的标准差的话，那标准差，我们说标准差要怎么求？标准差不就是根号的什么？1/n，然后 summation， 然后可以用有2个公式嘛，对不对？如果用第2个公式的话，你记得第2个公式是什么 ？xi 的平方减掉 n 倍 μ 的平均的平方，是这样。好，那我们说，如果把一个数据整个平移，我把 yi 等于 xi 减掉68的话，请问它的平均跟标准差会有什么关系 ？y 的平均会等于什么 ？x 的平均再怎么样？减68。那 y 的标准差呢？会等于 x 的标准差乘以这个系数的绝对值，就是绝对值。绝对值 a 乘以 x 的标准差，那因为这个 a 就是1，所以就相等。所以它的标准差 y 的标准差其实跟 x 的标准差是会一样的。也就是说，我如果把它平移的时候呢，其实它这个标准差也是会相同。好，所以如果我把它平移到0分，它的标准差还是这么多，这样懂吗？再讲一次，如果我把整个 xi， 你这里男生女生不管40个人叫 x1到 x40的话，那我把它每一个数据都用68分为基准的话，那你的平均会变成就是 x 的平均减掉 x 平均已经知道是68，68减68是0分。所以你如果用68为基准，你全班的平均就是0分。那你的标准差呢？你的标准差 uy 等于 ax i 加 b， 那
它的标准差就是 y 的标准差就等于这个 x 的标准差乘以这个 a 的绝对值，有没有？之前有证过了这个例。好，所以这两个就相等。意思就是说，你新的如果平移的话，那你新的标准差还是这么多，还是这么多。好，这样会吧？好，就是可以用就是平移过来做，好，可以用平移过来做。好，那如果现在这样子的话，你要求这个 y 的标准差，那它就是还是这么多了哈，还是这么多。那不过你还知道一件事情，就是说这个所有的平均的平方会等于什么？有一个公式啊，记得推导出来有另外一个公式，很重要，常用。为什么 ？x(i) 平方等于 n 括号 sigma 平方加 mu 平方，还记不记得这个公式啊？我记得哦，不记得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用这个公式，这个公式很重要哦。好，再讲一次，这个公式很重要，尤其分组的时候，分成不同组要求全部的，或者说这个有不同组全部知道要求其中一个，那这个都要用的啊，要用这个公式。好，那所以这里就是40啦，n 就是40。那你现在的现在的标准差就是还是跟原来的一样，好，所以就是根号的91.6的平方，然后这个就是要用，好，现在用，而且这个是 yi 的平方，好，那这个就是什么？就是0的平方，好，因为标准差变0了。现在我都用新的哦，好，新的，这样可以吗？新的这样可以？没有，好，那没有问题的话，同样的，这每一个都已经，就是我通常把它以68为基准的。那以68为基准，同样的，这边的男生的平方额会等多少？好，那男生的平方额其实有24个人啊，我假设他是 y1 到 y24好了。那这24个人的这个平方和 yi 的平方会等于什么？是不是一样 ？n 括号，然后标准差的平方再怎么样加上平均的平方，好。那标准n 要用带多少？24啊，现在个数，男生看男生的话才24个。好，那它的标准差是多少？一样，因为平移不会影响标准差，所以还是10。好，所以这就带10的平方。那它的平均会变多少？它的平均呢？新的平均是多少？2，所以好，就是这个。刚才这个算出来 x 就是新的已经平移过了，哦，平移过了，所以它的平均就剩下2而已。好，那你会发现这些数据就是比较小，比较好算。那你这个40个人的平方就会等于这24个人的平方加上谁？剩下的从还有16个了啊，是25到40。这里总共有16个 yi 的平方，好，这个如果你把它叫做 yi prime， 好，它只有16个 ，i 从1到16，好，其实就是后面的从25到40，好，这几个的平方，那它一样可以用什么公式？n 乘上，公式一样，再讲一次 ，n 乘上标准差的平方再加平均的平方，还记得吗？好，那现在n要用多少代？多少？16，因为只有16个数，这边也16个数而已。好，它标准差用多少 ？b。好，标准差不会改变哦，是 b 的。那平均呢？负3哦，用负3。好，这两个，这一个是不是要等这两个相加？看懂吗？这40个的新的每一个数的平方，这加起来就等于
这里男生24个平方手，再加女生16个平方手，这样会吗？好，那我们就来算一下，所以这个就变成了40乘上这个刚好是91.6，就要等于这是104再乘以24啊，再加上这个16个 b 平方，再加上9乘以16多少？144啊。好，所以你就把它稍微这个约掉，然后916乘以4，其实可以先约分好了，要先约分，约掉16可以吧？可以，好，就约16哦。已经跑出去了。有啊。没关系，这里只有这里没看到，还是这里都没有？只有这里，好，可以这样看好，就是刚才的这个会等于这两个相加，好，那这个就是40乘上这个91.6，那这个就是24乘以104，再加上16乘以 b 平方加9，那这个总开是16平方，16 b 平方再加上144，那我通通除以，可以通通除以16啊，好，这个除以16的话。先把4约掉，这个再约4，428，428，49，36，好，然后这每一个都要除以16，这除以16的话是以下是9，这除以16就约掉，这除以16的话，这除以4是6，这除以4的话是26，好，会这样，所以你就会得到 b 平方就会等于什么？就会用把这两个都移过去哈。这个229减9就是220，220再减掉这个26乘以6等于多少？156，减掉156啊，所以 b 平方就等于这样，相减剩下多少？64嘛，对不对？64，好，所以 b 应该等于多少？正负8，不过我们取正的，因为标准差没有负的嘛，哈，我们是正负8，但是取正，啊，因为标准差是正的，不会有负的，啊，所以8就是8了，所以 b 就等于8，这样你会吗？